你女朋友了。昨天上睡透，遇又好冷問候，常嬲嬲似打手惡面口。但這天上抬頭，到笑口笑面後，夢的心似一粒跳入大豆，跳動眼睛，但眼睛。快走吧。阿姨好。卻是眼睛。哎呦，这个男穿汗快跟男生涂汗了，给他换脸，宝宝，快看。一顆心開始不肯再安靜，原因遇着你，這個我眼耳鼻後皮膚都產生反應，難抑止，連梳反都是怕我干。爸爸，都放开。怕的是这有点扯了。